新竹县知名赏樱景点司马库斯21号有来自台中的18人赏樱团，准备下山的时候，多人出现了呕吐、腹泻，还有发烧等症状，甚至有人不舒服，直接就倒在步道上。经过调查，有13人被紧急送医，目前还有1个人住院观察中。而负责的旅行社表示，第一天的赏樱行程不含早午餐，研判是团员自行购买的三明治，还有海苔饭卷，酿成疑似食物中毒。目前新竹县跟台中市卫生局也已经将检体送验，要厘清是哪一道食物出了问题。知名的赏樱景点新竹司马库斯，上千株粉红樱花正进驻盛开期，吸引大批游客趋之若鹜上山赏樱，却没想到有赏樱团准备下山时，多名团员发生呕吐、腹泻、发烧等情况。68岁的男团员身体不适，当场全身无力倒地，其他人也被送到卫生室紧急治疗。发生在21号，来自台中的旅行团，包含领队、司机，一共18个人，分坐2车到司马库斯赏樱，外带餐点、早餐三明治和午餐海苔饭卷，并没有在当地用餐。结果下午13人陆续出现腹痛、发烧、上吐下泻，疑似食物中毒。仍然还有一个民众呢住院观察，那其余的民众呢都已经安全回家。经过清查，参加赏樱团的民众平均年龄大约65岁，年纪最大74岁，本该开开心心赏樱，没想到却吃坏肚子送医。而负责的台中旅行社表示，这回行程有包车也包住，但吃的部分通通不含在内。早餐午餐我们研判是他们自己买，昨天天气热，那海苔卷饭里面有抹那个沙拉酱，那沙拉酱变质所引起的。旅行社业者表示，有投保旅行责任险，后续将由保险公司处理后续赔偿。新竹县和台中市卫生局也已经将检体送验，要确认是三明治还是海苔饭卷出了问题。如果确认是食品中毒案件，将依违反食安法规定开罚最重2亿元。借新竹台中综合报道。